2023世界大会公布了入围作品的名单，其中有一个名字引起了广泛的关注，那就是演员肖战。肖战凭借他在梦中的那片海、玉骨遥和骄阳伴我3部作品中的精彩表现，成功入围了世界大会的最佳男主角、最佳男配角和最佳新人奖项。这是一个令人惊喜的消息，也是对肖战演绎实力的肯定。肖战的粉丝们也纷纷表示要为他投票，支持他在世界大会上取得好成绩。梦中的那片海，该剧讲述了肖春生等一批由什刹海中走出来的年轻人，经历高考、参军、从商等一系列人生遭遇，最终成为改革开放时代大潮中的弄潮儿的故事。他在剧中的表现让人眼前一亮，为他赢得了不少好评和关注。玉骨遥讲述了孤高清冷的空桑皇太子石隐，肖战是集热情仗义的赤足郡主朱颜，任敏是因一花之恩结下命结溯源，石隐陪伴朱颜成长，两人共同守护空桑王朝的故事。肖战在剧中的表现让人惊艳，为他赢得了更多的赞誉和喜爱。骄阳伴我，盛阳肖战是初入社会的新人，简冰白百合是业内知名的广告导演，两人在一家餐厅偶遇，一位刚结束婚姻，一位等待爱情无果，两位陌生人因此结缘，展开了一段奇妙浪漫的爱情与成长之路。简冰在盛阳的陪伴下重拾对生活与爱情的信心，盛阳在简冰的引导和鼓励下，从青涩莽撞的少年成长起来，展露锋芒。两人相互治愈，共同成长，渐生情愫。然而现实阻碍无法避免，面对身份、阅历上的差异，家人反对，职场流言四起。简冰和盛阳决定把未来交给时间，正是这份信任和经历，让他们成为了更好的自己。兜兜转转，再次走向了对方。从以上的介绍可以看出，肖战的3部作品都是不同的类型和风格，但他都能够凭借自己的实力和努力，给观众带来不同的感受和体验。肖战的3部作品入围世界大会，是对他演绎实力的真实认可。肖战的粉丝们也为他感到骄傲和开心，纷纷为他投票，希望他能够在世界大会上获得更好的结果。演员肖战未来可期，这不仅是空洞的说辞，而是对其优秀表现的真实预期。让我们一起期待肖战在世界大会上的精彩表现吧。全球高端奢华珠宝品牌宝诗龙11月7日正式宣布，肖战直接空降旗下全球品牌代言人，无需任何考察期。此次官宣不仅是对肖战个人品格的认可，也是对肖战人气和影响力的认可，双倍升高证明。宝诗龙官方微博关于肖战的公告实际上具有魔力，品牌方特选择在10点05分发布消息，而10月5日恰好是肖战的生日，这种卡点释放不仅具有明显的祝福意义，也显示了宝诗龙对此次合作的重视。那么，肖战为何能赢得全球高端奢华珠宝的青睐呢？看看肖战的表现就可以看出，他一直是偶像在娱乐圈的积极代表。他在疫情之初向武汉捐赠了60万多元，后来在四川地震、河南洪水期间又捐赠了大量资金。从他的行动中可以看出，热心公益、履行社会责任是他最真诚的底色。他的爱和激励也激励着他的粉丝积极参与慈善活动。今年，他已在32个城市留下了爱心的痕迹，为不同的群体送去爱心物资和关爱。每年肖战生日，粉丝们都会以特别的方式送上生日礼物，这种互动所释放出的温暖力量，让很多人受益。毫无疑问，充满爱心和号召力的肖战，是宝诗龙直接邀请他担任全球品牌代言人的道义自信。肖战并不拘泥于于单的角色定位，他在不同类型的作品中挑战自我，提高演技，增强自己在不同人群中的影响力。凭借《陈情令》走红后，他一直在寻找更广泛的角色。从他近年来的作品可以看出，他并不拘泥于现代偶像剧的圈子，挑战各种题材。他在军旅剧《王牌部队》和古装剧《梦中的那片海》中的精彩表演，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尤其凭借《2》荣获第19届中美电视节年度杰出青年演员，该剧也成为2023年北京广播电视网络视听发展基金播出奖励项目和北京伟大视听精品玩法。今年，他的作品《梦中的那片海》、《玉骨遥》、《骄阳伴我》都获得了不错的反响。其中《梦中的那片海》
骄阳伴我在中央8家电视台播出，并多次在中央电视台、卫视轮播，而5则成为腾讯视频今年最赚钱、最吸睛的剧集。这些不断突破舒适区的尝试，让肖战拥有了更广泛的受众基础，粉丝的年龄层也不断扩大，让他成为了商界的宠儿。迄今为止，肖战已代言 Tots、真理石、Gucci、拉尔夫劳伦、YSL 护肤品等优质品牌。如今他也登陆奢侈品牌 Boucheron 全球品牌代言人。凭借对时尚资源的牢牢把握，他的商业价值和影响力让人们敬佩。品牌与代言人之间往往是一种一荣俱荣、一损俱损的关系，因此品牌找到符合品牌定位的代言人至关重要。此次合作，肖战直接空降宝诗龙全球品牌代言人，此前没有任何佩戴提升，没有考察期，也没有1级头衔提升。目前，肖战的许多同款 Boucheron 产品已经售空，这足以证明他的影响力和魅力。美德、爱心、追求，肖战的优秀品质让人们对他充满期待。肖战之所以能够成为全球奢华珠宝品牌宝诗龙的全球品牌代言人，不仅仅是因为他的知名度和知名度，他的慈善行为彰显了他的高尚品格，持续为娱乐圈传递正能量。他在演艺领域的成功和不断挑战自我的勇气，让他拥有了成为代言人品牌的艺术自信。同时，他还积极拓展受众，不断提升自己的影响力，这让他深受商界的喜爱。现在，我们不禁要问，身为宝诗龙全球品牌代言人的肖战，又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惊喜呢？期待他利用 Boucheron 的平台，给我们带来更多精彩。肖战，娱乐圈的硬骨头，人心的温暖明灯。在我这里，永远都会对肖战抱有一份特殊的怜爱。他就像是一个从不哭泣的孩子，因为他的坚强和独立，让人无法忽视。他并不善于表达自己的痛苦和困难，但他用行动证明了自己的原则和底线。回想起他刚刚红起来的时候，那时他并没有什么背景和资源，但他从不卖惨，不示弱，始终保持着一种坚韧和自信。那些企图用攻击和组合拳打压他的人，本以为可以让他屈服或者元气大伤，但他们没有想到，肖战就像一块硬骨头，无论他们怎么砸，怎么啃，他都不肯屈服。他有着温温柔柔的外表，但他的内心却充满了力量和勇气。他不像其他人那样容易被金钱和手段所收买，他始终保持着清醒和独立。他的清白和坦荡让人感到既羡慕又嫉妒。事实证明，肖战是娱乐圈的一个例外。他不怕任何困难和挑战，因为他有着无比的勇气和力量。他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一个人即使没有背景和资源，也可以靠着自己的努力和坚持取得成功。现在回看他当时的经历，可以看出他是多么的坚韧和勇敢。他面对困难时不屈不挠，始终保持着对生活的热爱和对未来的信心。他的善良和正直让人感到无比的敬佩和钦佩。我一直认为肖战是一个很干净的人，他的内心充满了爱和善良，他对人对事都充满了尊重和谦逊。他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一个艺人可以靠着自己的才华和努力取得成功，而不是靠着自己的背景和资源。我想说的是，我不是来追星的，我只是喜欢肖战。我喜欢他的坚韧和勇敢，喜欢他的善良和正直，喜欢他对生活的热爱和对未来的信心。我希望他能够在未来的日子里继续保持自己的原则和底线，继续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继续追求自己的梦想。肖战的成功不仅仅是对他个人才华和努力的肯定，更是对那些在娱乐圈中默默奋斗的人们的一种鼓励。他的故事告诉我们，只要我们有梦想，有决心，有勇气，就可以克服一切困难，实现自己的目标。在娱乐圈这个充满诱惑和挑战的行业里，肖战能够保持清醒和独立，坚持自己的原则和底线，实属不易。他的成功告诉我们，无论在何种环境下，都要保持自己的本色和尊严，不要为了一时的利益而放弃自己的原则和价值观。肖战的为人处事也值得我们学习。他对待朋友和同事都非常真诚和善良，他的言行举止也让人感到温暖和舒适。他的为人处事之道告诉我们，我们要做一个真诚、善良、有担当的人，这样才能赢得别人的尊重和信任。肖战的事业也让我们感到敬佩，他
他在短短的时间内就取得了如此大的成就，这离不开他的努力和坚持。他的事业成功告诉我们，只要我们肯付出努力，坚持不懈，就一定能够取得成功。我想说的是，肖战是一个值得我们学习和喜欢的人。他的成功不仅仅是因为他的外表和才华，更是因为他的内心和精神。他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一个人可以靠着自己的努力和坚持取得成功，而且可以成为一个充满爱心和善良的人。在未来的日子里，我希望肖战能够继续保持自己的本色和尊严，继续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继续追求自己的梦想。我相信他会继续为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和感动。